Hello，大家好，我是 Jonathan 的富拉达。那么今天给大家为什么要给大家去介绍这个呢？因为我这个网站的话，有了一个小小的一个变动。因为有了一个小小的变动，就是每天呢，就是坚持给大家去更新一些比较常用的，大家可以来到我这个网站里面。今天分享呢，主要就是分享了一个神奇的一个动态3.0啊，我们来看一下，它是一个神奇的一个动态的一个三点零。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我给大家分布了一个神奇动态3.0一个动态壁纸，静态壁纸、朋友圈朋友圈背景，然后头像等超多的一个选择，神奇动态变纸以及所有一个壁纸对一个高清保存。这边大家可以看到一个壁纸非常非常精美的一个壁纸。这是给大家推荐的是第一个软件它是一个壁纸。那么还有很多都是一些刚才是分享了第一个壁纸软件，第二个呢是萌萌赖一个好感度的一个解锁它都是一些游戏的这样的合集。大家下载的话可以直接点击链接就可以下载，这边全部都是免费的，没有其他什么付费之类全部都是免费的，所以说大家可以放心去进行一个下载，放心进行下载。包括文件一个批量替换工具非常非常多。短信转换 V2.0的一个功能很多里面有很多手机性能排行榜，然后论文啊，然后这边论文一个大学生必备的一个神器文件批量替换工具，藏头诗2.0和自由部分生成，大家可以自由去进行一个下载然后今天这个主要就和大家去说这个比较简单好用的这个软件嘛，然后好像藏头诗这边都是以安卓版的比如说这边藏头诗的话，我们可以直接看到这边楼主最帅这边是藏头诗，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下载呢就直接在这个视频下方就可以去进行一个免费下载了。好的，今天的视频呢，主要就和大家去介绍这个我的这个站点，每天呢会给大家去更新一个8到9篇、9到10篇这样的文章。这样的话，我也节省了一大部分时间，那我就是没必要说了，把一个软件说了。用一个软件说了，再用一个模拟器，然后再放到模拟器里面，然后把噼里啪啦和大家说个半大天，大家的话也听得不耐烦。如果您用手点的方式我这里面都有一个图片，图片那是便于大家去理解，有可能说个20句话，不如就发一张图片，就这么简单。所以说这样的话，我就直接把它放到这个里面，大家的话可以来到我这个里面去点击一下。当然了，这边的话我还会以后会不断的去给大家去介绍每天就更新了些什么东西，这样的话大家也可以去理解。大家可以看到包括第一篇神奇的动态壁纸，第二篇藏头诗，第三篇好友来电铃声这边是铃声，第4篇那么就是祥文论坛一个大学生必备的神器，文件批量替换工具，短信息发射有很多，然后手机性能，然后这边好赖度大家可以来到这个里面去感受一下看一下。好的，今天呢主要就和大家去介绍这么多主要和大家去介绍这么多。然后因为这个里面有很多，包括短信转发呀之类里面非常非常的多，大家可以待会儿呢可以自己去看一下然后包括这个短信一个2.0的手机也不怕什么短信漏了，这边大家可以去下载一下，如果你感觉有用的话，可以去下载好的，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布这么多，然后大家有需要其他软件的话，可以直接来到我这个站点来进行一个下载进行一个下载。好，这边手机性能包括今天分享了一个手机性能的这个排行榜，大家可以看到手机性能手机性能有网站呢有一些广告大家可以直接就跳过略过因为文章很短文章很短，当然了也需要一些广告的一个赞助，所以说呃会把这个文章加在中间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手机性能排行榜，买手机呢，手机不用发愁了。手机性能排行了，买手机再也不用发愁了。手机性能然后红米，然后30的一个至尊纪念版这边是手机性能的一个排行榜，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需要这款软件可以直接下载。
好的，我今天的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了这么多，大家待会儿呢可以自己去进行一个下载，我会把它放到视频的链接下面，这样的话也方便大家去进行下载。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为大家推荐这么多。